大放光佛化严金卷第六十七二十三才童子于不动又波一说得闻法一转心一念所有教诲皆悉心受持为观察渐渐有心经历过矣直度沙罗城与日摩诃如彼城中禅殿林里四居道舍处处寻觅遍心外道城东有山明月山的三才童子与众也是坚持山顶草树炎炎光明照耀如日处处坚持是一乘大欢喜作是念言我必于此见山之事便从尘出而登彼山坚持外道与其山上平淡之处须不惊心色相圆满微光照耀大梵天王说不能及十天梵中只说为老王一起说头顶立住老无量杂与千和障而作实验生者我一千法妙多罗三妙三菩提心而我为之菩萨云何学菩萨恨云何修菩萨道我闻圣者善能教诲愿为我说遍心大言善哉善哉善男子我以安住之一切诸菩萨恨一成就不观世界三昧门一成就无依无着神通力一成就普门般若波罗蜜三难知我不于世间种种方说种种形貌种种心结种种陌生一切诸趣所谓天趣龙趣夜叉趣天大波阿修罗迦罗罗金那罗摩诃罗伽帝喻出生阎罗王伽人非人等一切诸趣火诸诸界我心而生我复心要大声知道如是一切诸众生中我以种种方便种种之门何为利益所谓或为言说一切世间种种记忆令得具足一切教书陀罗尼处我为言说是设方便令得具足一切知道我为言说诸波罗蜜令其回向一切智慧我为称赞大菩提心令其不是无上道义我为称赞诸菩萨恨令其满足尽佛国度度众生愿我为言说造诸恶行受地狱等种种苦报令于恶业生深严厉我为言说供养诸佛种诸善根决定获得一切之果令其发起欢喜之心我会赞说一切如来应真等觉所有功德令要佛身求一切之果为赞说诸佛为德令其愿要佛不坏生我为赞说佛自在身令求如来无能应彼大为得听有善男子此度沙罗城中一切方说一切诸类罗男罗女主人种种我皆以方便视通其心随其所因而为说法主宗
众生等岂不能知我是何人，从何而至，为灵闻者如是修行，善男子如于此成利益众生，语言菩提成一句落，所有人中诸智之处，其意如是而为利益。善男子言菩提内九十六种，可其一见而生执着，过其彼中方便挑夫，令其舍离所有诸见。如言菩提，于是天下亦复如是。如是天下三千大千世界亦复如是。如三千大千世界如是是法，无量世界诸众生海，我悉于众随诸众生心之所要，以种种方便种种法门，现种种色身，以种种眼因而为说法，令得利益。善男子，我为持持持一切诸菩萨心，如诸菩萨摩诃萨身，于一切众生殊等，得于众生无差别身，以变化身不入诸趣，于一切诸界现受身，普现一切众生之前，清净光明遍照世间，以无碍愿诸一切界，得如帝王诸无等心，常清利益一切众生，恒于共聚而无所作，无欲三世悉皆平等，以无我之周遍照耀，以大悲障一切观察，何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恨。善男子，于此南方有一国土，名为广大，由于相长则名有波罗花。如一必问菩萨，云何学菩萨恨，修菩萨道，持三才童子顶礼其主，绕无量杂音轻赞扬，辞退而去。何时三才童子因善知识教，不顾生命不做财宝，不要人中不但无欲，不恋眷属不重王位，唯愿化度一切众生，唯愿眼睛诸佛国度，唯愿供养一切诸佛，唯愿正知诸法实行，唯愿修集一切菩萨大功德海，唯愿修行一切功德终无退转，唯愿安于一切界中，以大愿力修菩萨本，唯愿普入一切诸佛众会道上，唯愿如意三昧门不懈，一切三昧门自在神力，唯愿与佛一毛空中见，一切佛心无眼珠，唯愿得一切法智慧光明，能持一切诸佛法藏，传修持等一切诸佛菩萨功德，坚持有心之广大国，一掌则说顶礼其主，绕无量杂合掌而立，白眼神则我已现法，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欲求一切佛平等智慧，欲满一切佛无量大愿，欲尽一切佛最上舍身，欲见一切佛清净法身，欲知一切佛广大之身，欲尽知一切菩萨诸恨，欲照明一切菩萨三昧，欲安住一切菩萨种子，欲除灭一切所有障碍，欲游行一切十方世界，何谓知菩萨，云何学菩萨恨，云何修菩萨道，何能出生一切智之长者高言，善哉善哉善男子，如来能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善男子，我
三别致一切诸相，一字调和一切相，法所为一切相，一切照相，一切图相，一切魔相，一字如是一切相望所出之处，有三调之天相、龙相、夜叉相、乾他婆、阿修罗、迦罗罗、紧那罗、摩诃罗伽、人非人等所有诸相，有三别致止住宾相、断诸恶相、生欢喜相、增烦恼相、灭烦恼相，令欲有为身要着相，令欲有为身眼力相、舍诸教义相、法心念佛相、正解法门相、神说受用相、一切菩萨擦别相、一切菩萨地位相、如是等相、形相、升起出现、成就清净安逸、方便境界、为得业用记忆根本，如是一切我解了得。三难之人间有相，明月相张，应龙斗身，若少一万及其大相遇，弥陀王都与其日中与其相遇，若作神者神者金色，若作一副宫殿楼阁一切金色，若因风吹入宫殿中，众生修者七日七夜欢喜充满，身心快乐，不有诸病，不相侵害，离诸有苦，不惊不怖，不乱不悔，自心相向，自意清净，我自是以何为说法，明其决定法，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三难之摩罗耶三处赞叹相，明月牛头罗一诸身色入火根，火不能烧，三难之海中有相，明无能生，若一吐故及诸罗悲其身发时，一切敌军皆自退散，三难之阿那婆达多智遍诸身虽强，明莲花掌其相一万如马之大，若一少之强其不逊言菩提戒，众生闻者离一切罪，皆平清净，三难之雪山有相，名阿如那，若有众生求之相，则其心决定立住然坐，我为说法莫不觉得离垢三昧，三难之罗刹切中有相，名海藏，其相当为转轮王有，若少一万何以寻之，王即是君皆等虚空，三难之三法天中有相，名清庄严，若少一万何以寻之，不是诸天行念与佛，三难之许愿摩天有相，名清障，若少一万何以寻之，也摩天中摩不云集，比天王说何恭听法，三难之斗率天中有相，明显多波与一生说起，菩萨作千少几一万，心大相云遍普法界，普于一切诸供养具，供养一切诸佛菩萨，三难之三变化天有相，明月多一，若少一万于七日中，普于一切诸庄严具，三难之我为之四调和相，法如诸菩萨摩诃萨，远离一切诸恶习气，不但是于永断烦恼，众魔眷属，超诸有趣，以智慧相而智庄严，于诸世间皆无染浊，具诸成就无所着见，净无浊之净，无浊净于一切出息无有浊，即心平等无浊无异，而我何能知悉妙合，浊其功德，显其所有清净皆满，失其所作无过失也，偏其离难生于一心，三难之于此南方有一大臣，名曰楼阁，总有传世名出世罗，临一比问菩萨，云何学菩萨恒修菩萨道，十三才童子顶礼记住饶无量杂，殷勤瞻仰辞退而去，二十三才童子向楼阁称观察道路，所谓观道高悲，观道一线，观道尽会，观道取之，千次有
有心做事是为我当清净第三知识，三知识则是成就修行诸菩萨道因，是成就修行波罗蜜道因，是成就修行舍众生道因，是成就修行不入法界无障碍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诸恶慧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离较慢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灭烦恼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舍诸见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把一切恶知道因，是成就修行令一切众生知一切知正道因。何以故？以善知识住得一切善法故，以善知识离得一切知道故，善知识则难见难遇，如是是为见之有心，即知必正见其传世，在城门外海岸上住，百千上人给予无量，大众围绕说大海法，方便开始佛功德海，三才见一王一起说定力记住了无量在于前和掌而作誓言，生者我一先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何为智菩萨云，何学菩萨恨云，何修菩萨道，我闻生者善能教诲愿为我说，禅师高言善哉善哉，善男子如意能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今不能闻声大智音，断除一切生死苦因，往一切智大宝座因，成就不坏摩诃耶因，远离二生不畏生死，诸诸寂静三昧宣因，成大愿智天一切诸行菩萨恨，无有障碍清净道因，以菩萨恨庄严一切无能坏智清净道因，不管一切十方诸法皆无障碍清净道因，除能去入一切智海清净道因，善男子我在此称海岸如庄，今修菩萨大悲庄心，善男子我观眼菩提内贫穷众生，围绕一步修诸苦恨，随其所愿起定满足邪依，是无从满其意，不是发财平居欢喜，领修福心领圣智大，领真善真理，领其菩提心，领见菩提愿，领见大悲地，领修能灭生死道，领生不厌生死心，领舍一切众生海，领修一切功德海，领造一切诸法海，领见一切诸佛海，领入一切智智海，善男子我住于此，如是是为如是作意，如是利益一切众生，善男子我知海中一切宝中一切宝处，一切宝类一切宝中，我知尽一切宝转一切宝处，一切宝作一切宝，我知一切宝起一切宝用，一切宝境界一切宝光明，我知一切龙宫处，一切夜叉宫处，一切不多宫处，皆善回避免其阻难，以三别智全普见身脱逃远近，随舍毫无种种不动，以三别智日月星宿云星度数，昼夜晨不归昼日出，以此其穿铁木坚锤，机关色化随之大小，奉旨逆顺如是一切安慰之相，无不明了，可信则信，可知则知，善男子我已成就如是智慧，常能利益一切众生，善男子我已号传云诸上众，心安引导抚慰说法令其欢喜，因此报仇与诸珍宝显示充足，然后将令欢颜菩提，善男子我将大川如是往来，为是令其已有损坏，若有众生得见我身，闻我法则令其永不复损失害，彼得如于一切之海，彼能消解诸碍与海，能以智光照三世海，能尽一切众生苦海，能尽一切众生心海，除能眼睛一切刹海，不能忘一十方大海，不知一切众生根海，不了一切众生
生心态，不顺一切众生心态。善男子，我为得此大悲穿心，若有见我即一问我，与我同住一念，我则皆悉不空，如诸菩萨摩诃萨。善能有舍生死大海，不染一切诸烦恼海，能舍一切诸妄见海，能观一切诸法性海，能依是舍舍众生海，以善安住一切智海，能灭一切众生浊海，能平等住一切智海，能依神通度众生海，能依其事调众生海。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分散难知，于此南方有成名可乐，中有长者名无上身。如一彼问菩萨，云何学菩萨恒修菩萨的十三才童子顶礼记住饶无量者，引情瞻仰悲泣流泪，求善知识行无言诸智退而去。而十三才童子其大师走遍西大悲论者，心相续不断福德智慧而种庄严，舍离一切烦恼，成垢正法平等心无高下，八不善事灭一切障，坚固清净以为相见，深深善美而作圆圆，以为日光过无明暗，一旁边风开智慧花，以无碍愿充满法界，心常潜入一切之身，如是而求菩萨之道，坚持尽力老毕成内见无上身，在其身东大庄严庄无有临终，无量上人乃先去世，只说为了离断人间种种事物，因为说法灵气用，把一切我慢离我，我说舍说起居灭见起诸心的清净，无处会着着清心力，常要见佛手持佛法，身菩萨力气菩萨身，如菩萨三昧的菩萨智慧，诸菩萨正念正菩萨要义。二十三才童子观闭障者为中说法义，一身头地顶礼记住两丘乃七百言身者，我是三才，我是三才，我专寻求菩萨之称。菩萨云何学菩萨恨，菩萨云何修菩萨道，虽修却是常能化度一切众生，常能显见一切诸佛，常得听闻一切佛法，常能主持一切佛法，常能去入一切法门，如一切刹学菩萨恨，主一切皆修菩萨道，能知一切如来神力，能受一切如来护念，能得一切如来智慧，是彼障者高僧才也。善哉善哉善男子，如意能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善男子，我成就之一切诸菩萨亲门，如意无作神通之力。善男子，云何为之一切诸菩萨亲门？善男子，我于此三千大千世界，欲界一切诸众生中，所谓一切三世三天，一切虚言摩天，一切都在昨天，一切三变化天，一切他化自在天，一切摩天给予一切天龙夜叉罗刹说就喷吐劫那波阿修罗迦罗罗金那罗摩诃罗揭人与非人，成因成因一切诸处诸众生中，而为说法灵舍非法，灵悉争论灵处斗争，灵知分争灵作天界，灵切悉复灵处牢狱，灵念不畏灵断杀生，乃至邪见一切恶业不可作事，皆灵禁止灵气顺心，一切善法灵气修学一切记忆，于诸世间而作利益，为其分别种种诸论，灵生欢喜灵见成受，随顺外道为所生之灵断诸见，灵入佛法，乃至色界一切梵天，我以为其所超生法，如于此三千大千世界，乃至十方是不可说百千亿那由他佛刹为成熟世界中，我皆为说佛法菩萨法声闻法度觉法，说地狱说地狱众生，所向地狱道，说出生说出生差别，说出生受苦，所向出生道，所阎罗王世间，所阎罗王世间苦，所向阎罗王世间道，所天世间，所天世间的，所向天世间道，所人世间，所人
千菩萨功德，为令舍利生死国患，为令世间一切之人诸妙功德，为于令世诸有趣众迷惑受苦，为令世间无障碍法，为于现世一切世间生起所因，为于现世一切世间寂灭为乐，为令众生舍诸想作，为令真得佛无异法，为令永灭诸烦恼论，为令能转如来法轮，我为众生说如是法，传染自我为自持，自一切诸修菩萨传清净法门，无依无着神通之力，如诸菩萨摩诃萨具足一切自在神通，悉能遍往一切佛刹得普贤谛，悉闻一切音声言说，普如诸法智慧自在无有怪真勇见无比，一光常摄诸平等一起身妙好同诸菩萨与诸如来，究竟无二无有差别，只身光大不如善知，今见无虚同于虚空，而我云何能知能说彼功德，三坛子与此南方有一国度，名曰出那其国，又称名迦陵，迦陵有比丘尼，名是智品僧，如一比问菩萨云何学菩萨恒修菩萨道，十三才童子顶礼起住饶无量杂，殷勤瞻仰辞退而去，二十三才童子见此有情，自彼过程左偏退就是比丘尼，有无量人前告之言，善男子是比丘尼，在身观望之说舍是日光愿众说法，第一无量众生十三才童子即于彼愿周遍观察，前去愿中有一大处名为满月，行如楼阁放大光明，照一游群见一耶稣名为瀑布，其行如盖放毗琉璃干净光明，见一花树名曰花藏，其行高大如雪山瓦，雨中妙花无有穷尽，如倒立天中玻璃之堕落处，不见有一甘露果树，行如金山长方光明，种种中国悉皆居住，不见有一摩尼宝树，名毗卢遮那藏，其行无比行观摩尼宝坠在其上，阿僧祇舍向摩尼宝周遍庄严，复有一树名为金经，种种舍意虽不掩饰，复有音乐树名为欢喜，其音美妙过诸天乐，复有香树名不庄严，恒诸妙香普熏十方，无所障碍愿众复有全六体之一切皆以其宝庄严，黑旃檀尼名其其中上妙金沙弥不吉利，他功德虽具足盈满，有波罗花波陀摩花具无头花分多梨花遍覆其上，无量宝树周遍行列，诸宝树下覆世之座，种种妙宝以为庄严，不一天一寻诸妙相，随诸宝真实诸宝障眼覆金光弥覆其上，宝多需要诸妙音声，火有树下覆莲花障狮子之座，火有树下覆香花摩尼障狮子之座，火有树下覆龙庄严摩尼王障狮子之座，火有树下覆高狮子居摩尼王障狮子之座，火有树下覆毗卢遮那摩尼庄障狮子之座，火有树下覆十方毗卢遮那摩尼王障狮子之座，其一一座各有十万宝狮子座周遭围绕，因一切具无量庄严，此大愿种种宝遍满，犹如大海宝舟之上，迦陵陀依依不及地，有人妙好能生乐处，道者魔主举者万古，无量诸妙处和雅音宝真坛顶上妙庄严，种种妙法藏于无尽，犹如地势杂化之源，无比相望普熏一切，犹如地势三化之坛，诸因耶稣宝陀罗树中宝灵王出妙音声，如是在天三口天女所出歌音，诸如一树种种妙意摧不庄严，犹如大海有无量色百千楼阁众宝庄严，如倒立天庄三千大臣，宝台下藏如须弥光，光明普照如梵王宫，二十三才童子见此大愿，无量功德种种庄严，
皆是菩萨业报成就，诸事善根之所生起，供养诸佛功德所有，一切世间无余根者，如是皆从实之并生比丘尼，妙法如幻即广大清净福德善业之所成就，三千大千世界天宫八部无量众生，皆如此愿而不破在何以故，此比丘尼不可思议，为真理故而是善财见识之品身比丘尼，便作一切诸宝树下大师之作，身相端严为一基金，寸根挑顺如大象王，心无垢作如清净池，不计所求如如意宝，不难施法犹如莲花，心无所谓如是之王，故此境界不可惊动如须弥山，能念前者心得清凉如妙相王，能出众生出烦恼人，如雪山中妙赞叹相，众生见者诸苦消灭，如三千妖王见者不空，如波罗那天能长一切众善根芽，如量我天在一一座中会不同，所说法门一个差别，我见诸座尽居天中所供围绕，他自在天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无尽解脱，我见诸座主梵天中所供围绕，还要盼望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不满差别清净言引论，我见诸座等而自在天天之天你所供围绕，自在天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菩萨清净心，我见诸座三变化天天之天女所供围绕，三化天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一切法善庄严，我见诸座都率过天天之天女所供围绕，都率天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心相宣，我见诸座许愿摩天天之天女所供围绕，夜摩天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无边庄严，我见诸座三世三天天之天女所供围绕，十体幻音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眼离门，我见诸座白光明龙王南陀龙王有波南陀龙王摩那斯龙王伊罗巴南陀龙王阿那伯达多龙王等龙之龙女所供围绕，说切罗龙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佛神通境界光明庄严，我见诸座主夜叉众所供围绕，毗沙门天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救护众生长，我见诸座前他波众所供围绕，持过前他魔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无尽喜，我见诸座阿修罗众所供围绕，罗侯阿修罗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数集庄严法界之门，我见诸座迦罗罗众所供围绕，皆是迦罗罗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不动诸有海，我见诸座紧那罗众所供围绕，大树紧那罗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佛很光明，我见诸座摩诃罗揭众所供围绕，安罗林摩诃罗揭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声佛欢喜心，我见诸座无量百千男子女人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数神奇，我见诸座主罗刹众所供围绕，常多金器大树罗刹王而为上首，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发生悲悯心，我见诸座喜妙声根声众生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声智光明，我见诸座心要圆觉身众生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佛功德光大光明，我见诸座心要扎身众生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普门三昧智光明门，我见诸座主化心主菩萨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一切佛缘聚，我见诸座第二地主菩萨所供围绕，此比丘尼为说法门名利多轮，我见诸座第三地主菩萨所供围绕，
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寂静作业，佛前出作地慈悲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生一切之境界，佛前出作地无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妙法藏，佛前出作地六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毗卢遮那吒，佛前出作地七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普庄严地，佛前出作地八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遍法界境界身，佛前出作地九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无所得力庄严，佛前出作地十地诸菩萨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无碍论，佛前出作地金刚身所供伟大，慈悲救你为说法门名金刚支那罗延庄严，三才童子见如是等一切诸趣所有众生，一乘受者六漂浮者凡为法器皆如此愿，可于坐下围绕而坐持之品身比丘尼，随其欲界生灭差别而为说法，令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得不退转合一故，慈悲求你如母眼舍得波若波罗蜜门说一切佛法，波若波罗蜜门法界差别，波若波罗蜜门三观一切障碍论，波若波罗蜜门生一切众生三心，波若波罗蜜门出生庄严，波若波罗蜜门无碍真实藏，波若波罗蜜门法界圆满，波若波罗蜜门心藏，波若波罗蜜门苦处生藏，波若波罗蜜门时时波若波罗蜜门为受如如是等无数百万波若波罗蜜门，此日光圆中所有菩萨及诸众生皆是世之贫僧比丘尼出全法器，受持正法时为修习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得不退转，十三才童子见世之贫僧比丘尼如是圆顶，如是庄座，如是金心，如是众会，如是神力，如是辩才，复问不可思议法门，广大法云论者其心变身十年，我当有饶无量百千匝持比丘尼广大光明普照其愿众会庄严，三才童子即知见身即愿令中所有众数皆心有饶持比丘尼，心于无量百千万匝本饶彼以三才童子合掌而住，白眼顺者我以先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何为智菩萨，云何学菩萨，恨云何修菩萨道，我闻圣者善能有愧便为我说，比丘尼言善男子我得解脱名成就一切智，善财言圣者何故名为成就一切智，比丘尼言善男子此智光明于一念中普照三世一切诸法，善财白言圣者此智光明尽皆云何，比丘尼言善男子我如此智光明门得出生一切法三昧万，以此三昧故得一生生往十方一切世界，都率天公一生说起菩萨说，一一菩萨显现不可说佛萨未曾出生，一一身作不可说佛萨未曾出供养，所谓先天往生乃至人往生，只是花云只是满云烧香独香即一抹香，一佛音罗转换成盖宝王宝藏宝藏宝灯，如是一切诸庄严具我皆支持而已供养，如愿诸斗率供菩萨说，如是云诸太祖太宰家出家王一道长成等正觉，转正法轮如于涅槃，如是中间我诸天宫我诸龙宫乃至我父诸玉人宫，于彼一一诸如来说我皆如是而为供养，若有众生知我如是供养我者，皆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得不退转，若有众生来知我说我即为说般若波罗蜜，善男子我见一切众生不分别众生相，知言名皆故，听一切语言不分
分别，语言相情无所作，不见一切如来，不分别如来相，了大法身故，如是一切法轮不分别法轮相，无法自性故，一念遍知一切法，不分别诸法相，知法如幻故，三难自我为知识，成就一切智觉度，如诸菩萨摩诃萨心无分别，不知诸法，一生断浊从满法界，与自身中现一切刹，一念起意一切佛说，与自身内不现一切诸佛神力，一毛念去不可言说诸佛世界，与其自身一毛空中现，不可说世界成幻，于一念中与不可说不可说众生同住，于一念中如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界，而我云可能知能说，彼功德分三难知，于此南方有一国土，名曰贤难，此国有臣名宝庄严，中有女人名婆须弥陀，如一比文菩萨云何学菩萨恒修菩萨道，十三才童子顶礼去，诸老无量杂殷勤瞻仰，辞退而去，他方广佛华严经卷第六十集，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提尼诃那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帝枕林切帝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提尼诃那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帝枕林切帝萨婆诃，离婆离婆地求诃求诃地陀罗尼提尼诃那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帝枕林切帝萨婆诃。
好。
Oh.
日